睡着了呢？撒手撒手！别睡了。你知道你睡觉一直打呼噜不？还流哈喇子，整我一身。不好意思啊。那你能让我下车了不？走，什么人呢？哎，住个站了吧？别让我再看见你啊！你好，这前面排阵长队，这是排队领鸡蛋的吗？是做核酸的吗？这怎么是你呀？哎，免费的。等什么时候没人了，你不在了，我花钱再来做，拜拜。坐地铁回家，遇到一个奇怪的小姐姐。有多余口罩吗？我这里没有口罩，不让进站。啊，口罩是吧？我找一下啊。哎，正好多一个，给你吧。这个。啊，放心，没用过的。好，谢谢啊。啊，没事儿。小姐姐长得挺好看，走起路来好像不太聪明的样子。地铁上又遇到了那个小姐姐，她好像发现我了，一抬头人就不见了，怎么也找不到了。有些人好像错过就再也见不到了。在找我吗？你的温柔如此的张扬。列车启动，请扶好站稳。下一站重型文化广场。歌挺好听啊。大哥，你这种搭讪方式你多冒昧呀！你赶紧把耳机给我，要不然我喊人了。不是你喊啥人呢？我又不是坏人。你怎么看着你也不像个好人呀？行了，人走了。什么人走了？刚才那人偷拍你知道不？一点警惕性没有，自己小心点。耳机给你。哎，你咋跟出来了呢？我这样我怎么敢一个人回家呀？把我放到底，跟我回家呗。帅哥，能帮我个忙吗？咋的了？我手拿不下来了，能帮我把手拿下来吗？这姑娘好像个二逼，这个笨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就教你一次啊，仔细看好了啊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学会没？啊？不是你是干啥的？怎么还想上手啊？不是你怎么回事？你多管闲事啊？明白没？懂啥意思没？你俩两口，你早说呗，站到了。赶紧滚！没别的意思啊，帮你解个围。啊，谢谢啊。你这手都松开了吗？那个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场面一度十分尴尬。你是叫我的吗？你能送我回家吗？我自己一个人不太敢回去。行。你在左边，我请好友，第一张照片，不太敢亲密的，属于我们俩的，脸庞太天真了。这没口罩也不让进站呢。哎，美女，那个你有多余口罩吗？他这没口罩不让进站。等一下，我给你找一下。啊，麻烦了。这还有一个。你这个。放心，没用过的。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又碰到这个小姐姐了。她这是什么眼神？怎么一下向我走来了？手机没电了，借你手机打个电话吗？不借，除非你把你联系方式给我，我就借你。哎，你要带我去哪儿？去我家。电梯里碰到一个刚搬来的小姐，
美女，要不我帮你一下吧？我看你这挺沉的。不要。啊，没事，我帮你一下吧。你这挺多东西的吗？你这刚来吗？是，不用。那这样你抬那边，我抬这边，这样行吗？该说不说，小姐姐长得还挺好看的。我们就回我家了，你帮我放在门口就行。啊，行。啊，就这屋呗，是吧？啊，行，那给你放地上了。啊。谢谢啊。啊，没事，都小事。这刚才还大晴天，怎么一下下上雨了呢？这没带雨伞呢。哎。有时候主动点就会有故事。电梯里碰到一个漂亮小姐姐，她眼睛真的好好看。我该怎么办才能加她个微信呢？要不还是直接要吧？好像有点显得我太轻浮，还是得说点什么吧。她会不会以为我是二 B 啊？算了，不想了，还是直接要吧。哎，我那个。追出去看看，好像还没走远。人生就是这样，有些人错过了，就再也见不到了。那是他吗？这次我不会再错过了。哎，等一下。你在叫我吗？对，我能不能加你个微信呢？因为我已经错过一次了，我不想再错过一次了。你等一下，我知道我刚才说的可能有些奇怪。我穿过所有浪漫银河，所有城市烟火，只为在你心头降落。不是大姐，你要干啥？你到底要干啥？跟我一道了？不是，你别误会，我包丢了。你包丢关我啥事儿啊？又不是我偷的。钱包也丢了，我饿。你饿了更不关我事儿，神经。我跟你讲，你今天就是碰到我了，要不你今天饿死在外面。给，拿着吃吧，我走了啊。帮到底下，我家钥匙也丢了，回不去家了。啥意思啊？你想去我家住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没门。那你身份证带没？哈，合着你什么东西都丢了，就身份证没丢呗？不是你干啥呢？上号啊，等啥呢？我多想回到那个夏天，只能在天边去过夜，这一分就是10多年。回想那些年，我们都是最隐形人，从不敢把内心的真实表现。我们也曾一起努力和患难，也曾经有过为难关相比争吵的温暖。